嗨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干杯！我是小蔡。有些人都问说嘉义怎么吃都是鸡肉饭啦，怎么逛都文化路？无啦，不是怎么逛都文化路，我今日带恁来去一个所在，分享一段行程，是很多人不知道的。对，我跟你讲，很舒压，也是我们很喜欢去的一个地方，又很疗愈哦。疗愈。我们话不多说，赶快出发吧！好，出发 ，Go！ 到了，半天盐鹅肉鸭肉。目的地在您的左手边。各位吃饱了，我们刚刚这样吃多少660元。660元。上菜的速度超快的。上班速度超快。然后它还有很多就是已经准备在旁边，你想吃什么，喜欢的你就自己端走。对，而且会放那种很古典的音乐，有没有？那黑人我细汉你真看我阿妈在听黑嘛。嘿，古仔，今仔日。寒的心内。今仔日放的是叶启田呐。有情有爱有目屎。所以各位要了解那个店的风格是怎样哈？了解了，完全知道。好，那我们再去下个地方吧。好，走，拜拜。各位紫云寺到了。紫云寺，耶！哇，车子挺多的耶。对啊。今天是非假日，车还那么多。车还这么多。对啊。来碰碰运气，看能不能找个好车位呗。好，小蔡在这边。走上来就小累累了。小累累哈，休息一下下。我们坐在这里，各位看一下，前面这个观世音菩萨好漂亮，很大很庄严。哇，前面也有人在那里参拜，你看那个比例，差很多哈。各位，这里就是那个半天眼紫云寺。对。大家来到这里你一定要上来这里走走，参拜一下。对。这里很多人很喜欢来，很多的人都很有佛缘吧。所以如果说你到这附近来可以来这里走走。对。这里很不错哟。很不错哟。嗨，老黑，你好。那你是谁？你是大雄吗？嗨，你好。好，你就是大雄了。嗨，大熊拜，大熊拜大熊不用怕，你受伤了，你坐着坐着各位看一下，我们车停在旁边这个地方，整个都是柿子园呢。有没有？都是柿子，有没有？所以人家说这个番路乡这里算是我们台湾全台最大的柿子产地，那应该是没有错各位。番路乡农会啦，好可爱的地方哦。对啊，好了，我们找个地方停车。好。各位，你看这是我们假日的样子，那人车还蛮多的。刚刚也看了好几个人走进去。我们吃的是这个吗？对，应该是上面这一种。2盒4点，因为没有添加物，在农会买的应该是蛮安心的。好。好，各位，我们来打开看看。长这样看里面冰淇淋吗？可以偷偷掀起来吗？好，可以啊，掀起来看看。所以它把它割开，里面塞冰淇淋。好特别哈。如何？还不错，还不错啊！咬到皮柿子，你喜欢吃柿子，所以咬到还不错。还不错。
干杯的头上有一个叫做阿公店，啊，不是阿公店，哦，太公这样，太公店，还不错，这好吃。好吃哈。那它一个要50元哦。哦，这不便宜啊。但是这个我觉得还蛮特别的。里面这里就是那个冰淇淋。外面的是指 QQ 的。外面是指 QQ。好吃。啊，它的马上买，马上就可以吃哎。对啊。好，各位，接下来我试试看这支什么阿里山清新乌龙茶雪糕。哦，有茶的颜色是吧？对，有茶，有黑黑的那个茶叶，有没有？有。味道如何？我试试看。这是多少钱啊25。25。有茶香吗？哦，有茶香，还不错。没错。好像在吃那个奶茶冰棒。茶做的冰棒比较特殊一点。喜欢喝茶的人吼，我觉得你可以试试看。那个嘴巴有那个乌龙茶的味道。那我们吃完冰就离开了。好。各位看一下哦，这个整个那个风景看起来很漂亮，有没有？然后跟各位讲哈，这个旁边两边啊，像那边也都有一些景点啊，还是说那个什么原住民的一个部落吗？聚落啊，然后那里有一些餐厅吃的。那另外有一个大草原是在右手边这里。所以我们待会去前面看一下，带大家去走走。好，各位，我们先到这个地方竹鹿部落，所以这个竹鹿部落就是有鹿啦。有鹿啊，咱来看麦啊。来看麦啊。今天不知道有没有梅花鹿哈？不知道，因为我们上回来的时候，那个刚好它是休园，对，所以我们上次来是没有看到的。对，我们又特地跑来拍一次梅花鹿。你好，今天这个有开放那个进去看梅花鹿吗？有，等一下是那个3点的。3点哦，所以要3点之后才能进去。对。哦。你们是啤酒跟那个吗？网红是吗？对。啤酒。有一种啤酒叫干杯的。我有看过你们的那个影片。对。我问一下，这个鹿它吃的是什么？这个是构树，台语人家说的龙阿秋。龙阿秋啊。对。我们现在买票，一人得到一盒这个。什么叶子？忘记了，阿里鹿可以吃的叶子。刚刚明明还记得的。来，跟我附送一遍0107。0107。这个号码帮我特别注意，只要是0107这一只在喂食的时候，你就看到它直接给它吃，千万不要这样，它要吃你就它就会咬你衣服了。那一只很会咬衣服，然后在喂食千万不要在梅花鹿嘴巴这样转一圈，不要。来看，对，干嘛你我注意力看你搞不好去弄下移哦。它的水龙头也是这个鹿的。对啊，鹿的造型。不错哈，它这里也有的射箭。对，很多活动。对。各位，那个有没有看到那个梅花鹿？有。尤其那个光的好漂亮，有没有？光的那个鹿角，还有它下面有须，真的是蛮漂亮的。它满20岁了，所以它也有投票权，大家可以来跟它问好，不要说在前面都喂前面的小鹿，它在后面会很忧郁的。就是假日的时候，真的来这里玩很不错。对啊，来这里走一走不错。好，那我们待会去下个地方咯。好，我要喂鹿，但是我的是空的。你是0108，刚刚给你吃最多的。刚跟你吃最多了，没啊？对，没有了啦。没有了。哈，没有你就吃草哦。不然呢？要吃。不好意思啦，没有那么多叶子给你，可以让你吃。哇，各位，大草原！嗨，各位，我们往前冲吧！耶！
啊，好累啊，这太不行了。哦，各位你看一下后面，哇，那个草原好大，有没有？哦，整片的，哦，这好舒服哦。哎，我们两个也是宝刀未老，老当益壮。各位看到我们跑过来，我们还是要跑回去。好，这个时候我们这么卖力，你是不是应该要订阅呀？有没有订阅？有。好，那走吧啊！有，逃跑！哦，老天啊，有够喘的。有吧？我们这样应该有跑200公尺吧？啊，哎，各位有没有觉得这个草原很赞？赞，爱情大草原呐、超棒的！啊！大家都可以来这里尽情的奔跑，规片这大片，然后没看什么人啊。然后我们平常如果说1到5来的时候，更没有人，整片这样哇，随便我们就躺在地上自己独享。对，这个草原让我想起来那个魔女泡茶。啊，你说那个从零开始的异世界，对，有没有很像？哎，有啊。啊，好，稍微 Q 串起来。我看到月亮出来了。哦，月亮出来了，各位这是谁？看到月亮出来了。嗨，你这样是什么意思？躲一半。所以各位，嘉义有没有地方玩？有，绝对不是只有大家想的，或是说一般知道的那些地方。这里番路这里也是一个可以玩、好玩的地方。虽然是在阿里山公路这里嘛。对。哦，各位，你看这个，看天空，这个感觉是不是很好？超舒压的，我觉得我这样就可以睡着了。这样该我高晒吧？哎呦，没吧？啊，没有狗屎，不用害怕。你们在干嘛？电农场。竹鹿部落啊，这有什么可以？烤肉有看到烤肉，吃一点香喷喷的烤肉。对，前面还有什么？这边应该也是烤肉。哦，原木烧烤。对，原木烧烤的烤肉。我这个香气跟我们在家烤的不一样。不一样哈。对。哎，它不是木炭哦，它是木头哦。木头哦。木头烤的，就那种外面有那种大的树干，有没有？哦，那可能应该是那个哦。对，用柴烧的。这个是 Dennis 的。Dennis 帮他加个烤肉饭。回去就完成。哦，看起来不错哎，各位，哦，这个这样100块了，哎，那没卖了哈，哎。哦，这是我们的乐排饭。对。然后这个烤肉，大香肠，战士香肠啊，还是什么战士香肠？哎，这个香味不错哎，它这个香味跟我们一般在家里烤的那个味道不太一样哈。不太一样，对。好，那就来吃吧。话不多说，来讲。看起来就有够好吃的。你要吃不？想要吃，来，要加进去哦。好的，好。哦，这是什么？猪脚。猪脚。我还没有吃下去，猪脚就来了。不过猪脚跟我想象的不太一样。还不错，很好吃的。那个香味跟我们家里烤的是不一样。被总共说了3次，可见他觉得真的很香。瓦萨比的胡椒盐。瓦萨比胡椒盐哦，也蛮特别的。哇，它这个乐排饭真的是不错。好吃哈。是不是太大口了？大口吃肉就会爽。南部香肠。吃起来有点像哈，有带甜味，带甜味南部香肠。因为我料理都会加糖，所以我觉得可以。很可以。这样大概叫一叫，大概500块，哎，是吧？550。大概是这样。
因为Dennis的便当是另外的，另外这个便当是100块，所以总共是650块。我下次还会来吃。还不错，不错，对，所以有各位如果来这边玩啊，顺便要部落这逐鹿部落。对，到部落这里吃个烤肉，我觉得也不错。那我们赶快用日上了。各位，吃饱喝足了。我吃好饱了，也快天黑了。大家对我们今天的行程觉得还满意吗？应该还不错吧？还不错哈。如果说觉得赞的话，麻烦一下订阅按下去，然后把影片分享给你的朋友。对。然后改天你们也可以从嘉义走这个番路乡这个路线过来。而且带小朋友来玩，他们应该会超开心的，因为有那个超疗愈的小路可以看。要小心0107。来了你就知道为什么了。对。好 ，OK， 好，拜拜。下次影片见了，拜。这是什么姿势？很舒爽的姿势吗？太舒服了，太棒了！哇，各位，这是人间享受，真棒！我也想要这样，然后在一个大草原这里，耶、